来是郭台铭出马参选的呼声是愈来愈悬，未来是不是会甲郭文摕甲王金平结盟，外界是真关心。但是上新的民调，自从这个郭文摕宣布组党以来，甲郭台铭合作的支持度是一路一直落。到底郭台铭甲郭文摕合作是加分，或者是减分？郭文摕是轻松来看待，讲民意像流水，随时拢会起变化。 市长，我们看镜头，来个3连。美食当前先翕上台北市长郭文天甲大勇共台推销台北美食馆。即马郭台铭出马要参选2020总统大选，呼声是愈来愈悬。两部最新公布民调，为郭文天宣布做民众党以来，若是郭文天挺郭台铭选总统。 总统蔡英文要国民党韩国瑜支持度，这3礼拜以来拢有增加，不过郭台铭却是落将近200点。因两人合作到底是互补还是互相伤害？选举是动态的啦，外公，这个在投票之前，你看，我每次说哦，这个一切都，现在台湾已经进入极端气候，你知道吗？政治有极端政治，但民意如流水。 郭文天是讲甲真轻松，共一份的民调显示讲，国民党支持度有3成，民进党有2成5。郭文天的台湾民众党有5.7%，支持度较无1成。这可能支持度敢有法度去进军国会，甚至做过。目前都没有这个规划，我还是我的态度啦，我还是觉得说，把4年还是有把任期做完才是最好的选项。 郭文天嘛是认为讲，将市长做好做满，安尼较实在。毕竟有超过一半的受访者认为讲，郭王结盟只是个人政治利益的结合。2成3的人则是认为讲，要实现政治理想，所以讲敢要得这度，郭市长恐惊就要好好思考。